一般家里面的你要照顾非常非常难，你请专业的人在旁边去照顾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他为什么会全瘫痪，这恐怕比较要紧。中风，他是中风。是中风，为什么会中风？我跟你们分享过，假如昨天到现在，你们讲我刚刚讲的上课讲过，你们认真听的话，你们一辈子都不会中风。平常不量吸，为什么不吃？因为维他命 C 一定要吃够，因为你身体随时，你的血管随时都会怎么样发炎，因为一定会破洞流血发炎。维他命 C 就是最好的消炎剂，也是最好的修复剂，也是最好的排毒剂。有没有人告诉你？我们政府告诉你说，通通不要，维他命 C 一定不要超过50到150，胡说八道。50、150，假使要照这个量，我告诉你，为什么台湾医院病人那么多，中那么多？因为我们一直接受政府的错误的资讯，所以中风，你把你平常维他命 C 总的够吃够了，你胆固醇它没有所谓的过高，那没有说好坏，你只要把你的肝功能做好。肝去强化，作息正常，然后呢，让肝生产的每一滴胆素、肌醇、脂肪，脂肪也只有多吃，其他油不要吃吧。绿色蔬菜多吃，卵磷脂多吃，因为身上不够了，胆素、肌醇不够了，胃肠吃不够了，你要吃卵磷脂来补充。为什么我叫你们吃卵磷脂？因为它可以代替你的肝。生产的卵磷脂的不足，它可以把你的血管软化、乳化，哦，乳化血管里面的胆固醇，然后是血管乳化，那你辈子就不会中风了。为什么台湾中风人数是全世界排名第一？这个资讯是不是应该早就应该小学、初中、高中就应该教了？台湾为什么牺牲那么多？你们知道吗？这黑暗面你们知道吗？血管怎么样？我堵住了，加一点点。降血要吃下去，血管膨胀，血压降低，血流没有增加。30分钟叫你去检查身体，因为血液没有经过肾脏，他告诉你肾脏衰竭，牺牲。这个对吗？那个病人的肾功能是正常的。是你用药物让他暂时血液不经过肾脏，他的医院多可怕！卫生署根本就是一群跟这个已经是杀人集团，所以今天在台湾是一个悲剧，是一个财团杀人集团，所以你们懂不懂得自我保养的一种资讯，是不是？连天国都告诉你的，每一个人有知道健康资讯的自由，任何政府不应该阻碍或者设危险，对不对？胃酸逆流，如果说你是谁写的，我可以告诉你。你哈、哦、回去去买那个快干水泥，把它这个孔孔哎，然后再加上瞬间粘结剂3秒胶，把它粘起来，它就跑不上来，这一劳永逸了，会不会？不会，那我不教你。这么简单你就不会了，我就教你更难，你就不会了。食道逆流是因为我常年来，第一个，尤其女人最容易患的食道逆流，因为我家里面煮饭煮给老公、儿子、女儿、媳妇吃，
我用我的心血煮那么丰富，你们给我吃一点点，剩下的是我花钱到菜市场买的。明天放在冰箱，明天再常来吃，不新鲜呢，不好吃。皮干了，恁婆啊啥啦？我要没点点香料，香料说出来真是这么胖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看见其实我知道。结果吃下去了，你们从来不去体会到你的胃是什么机制，胃是这样，它中间有一条腺体，看这里，这是一个胃，它这里有腺体，这边十二指肠非常空肠，这个叫做幽门，这个贲门。当你身体的一个机制，我吃东西吃到应该是吃到。吃太饱，我知道你在吃，你每次吃都吃到哪里？当你吃这么饱，胃酸要不要分泌很多去把溶解？要不要？要。胃酸分泌。分泌很多，分泌很多，胃有一个自然的保护机制。下面胃会变怎么样？胃会变成这样子。保护幽门，所以把胃酸脊是不是这脊？脊上去脊是不是这脊？脊手旁往上脊，胃酸往上挤，就胃酸跑哪里去了？因为胃酸里面是一到二的 pH 值，到这一条是食道。七是中性，你一到
到二六七九到这边的时候，这里会不会有灼伤？有没有灼伤？会。连食道都灼伤。宁愿把它拿起来，当着先生、孩子、媳妇面前把食物倒掉。对，你不要做一家，你们家你们的担上。你不要不吃，哎，你要吃吃，你要艰苦，我何苦呢？不利不？你还有些问题哦，很严重。当你胃酸分泌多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的胃酸分泌多，身体要不要把它平衡？要。身体本身是一个 balance 的机制，你的肝分泌胆汁多，肝怎么样？疲劳更严重，这里是什么？胰脏分泌胰酵素，要去怎么样？中和胰酵素。过度分泌，你就会得癌症。因为我们胰酵素在做什么？杀，除了分解食物，它还杀癌细胞。你到底聪明还是傻瓜？傻瓜。以后要不要当傻瓜？然后呢，你今天肝然后脸怎么脸？我在这里，我再跟你们分享一个问题。刚刚你们吃饱了，早上吃早吃完了，对不对？有，吃饱。吃饱饭以后，来，请各位跟我做一个动作，舌头，快一点。什么东西都吞进去，因为吃饱饭以后一定想办法尽量蠕动你的舌头，让唾液进去，因为唾液进去它叫蛋白质分解酶，它可以减轻胰脏分泌胰酵素，让我胰酵素怎么样能够保存多去杀什么癌细胞，无力不？又可以减轻肝分泌的胆汁，肝脏就不容易疲劳，肝脏就可以去杀细菌了。所以秦始皇在找长生不老药，远在天边，近在口中，就蛋白质分解酶。跳不？好，现在问题出来了，你的上面逆流怎么办？怎么解决？第一个，维他命 C 多吃，降蛋白，杀菌籽油，然后再加一个椰子油进去，不用两三天，上逆流就好了。要不要吃药？要。有啊。所以上逆流医生有药行可以不？没有。没啦。哎，不要医的，以前卖鬼鬼吓的话，
这挂什么？胃科、食道逆流科。我真想三只鸡骂出来。整个台湾的医院完全不懂得，因为食道逆流根本不是细菌引起的，没有任何抗生素可以医好。啊，竟然各大医院还大大的挂上胃肠科。啊，我你有在疗医哦？无在疗都假医生，都假熬。只是因为他用一条违宪的法律，说他是医生，在台湾就是一个悲剧。你是加入国民党，你是支持国民党，你是支持民党，是什么政党？结果都是一群被骗的。我们人民好像是傻瓜了。哦，大哥对不对？你们被骗很多年了。啊。有啊无？我嘛真少食药，真少食药哈，好大食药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如何强化你的胃。你知道今晚我讲明了就消费。你知道吗？什么物件？大蒜。啊？地瓜。地瓜。大蒜。高丽菜。高丽菜。高丽菜啊，我好料有农药，配营养啊，穷的来宾呀，比较压制啊，吃了啊，胃肠都用起来。高丽菜汁，高丽菜汁，它叫做食用油。以前日本一次跟我一买高丽菜，就是一整船高丽菜，去做什么？做胃药。然后卖给台湾，在高价卖给台湾。啊，这政府哦，他搞完了。这个政府他搞有没有庞大庞大？你为什么不告诉你的人民，告诉你的学生说，我们台湾有一个最好的保你胃最好的食物——高丽菜。煮一煮也有效啊。生的是更有效，你用生的，你家里泡面就好吃啊。对啊，所以我也说，今天所以我有时候我一个人来这边，让我下礼拜我一个人来真理花园来种花种树，种完以后，我在那边水池旁边坐着，想想你就哭，因为我坐在里面哭，外面没有人知道，那哭太大声的话，我就。我在下面去，就没有人知道我是谁，根本就看不到。我们以为是外面后面的兄弟在哭嘞。所以我有时候想到我的老师，你为什么教我那么多？假使我不要知道那么多，就傻傻的，我就不会那么痛苦。但是想到说，我知道那么多，我是不是可以跟更多人分享更多，对不对？那以后你知道你有周遭人有问题，是不是可以当医生的？那个老师，大蒜呢？大蒜是不是可以？大蒜这时候对胃没有伤害。你知道你有在用大蒜去？不要了，太刺激了。哦，大蒜是对血管的比较，对血管杀菌力比较强。对胃肠还是不行啊，好不好啊？